王一博新歌《无感》上线，网络崩了，销量排行第一竟是和笑战 CP 粉。近日，王一博的新歌《无感》在各大平台上上线，这是王一博自很久以来的独唱作品，并且这一次王一博也是费尽了心血。根据官方爆料称，这一次王一博有参与作词，而从大家早已经曝光的歌词来看，字里行间也能够感受得到王一博的个性。目前歌曲还未上映满24小时，就已经取得非常亮眼的成绩。在网上曝光的一张销量成绩单当中，大家明显的发现有很多王一博的一些大粉或者是粉丝网站都贡献了非常好的销量。然而大家发现位于排行榜第一的竟然是王一博和笑战的 CP 粉，有很多网友纷纷留言表示，看来王一博的唯粉还真的不能和 CP 粉相比较，也从侧面说明王一博和笑战的荧屏形象深入人心。虽然《陈情令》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几个月，但是热度还没有消散。前几天王一博和笑战共同亮相腾讯星光大赏，在其中两个人对视甜笑回眸，哪怕是一个眼神都足以让大家感到激动。